大家好，今天我想打给朗诵念两首诗。第一首《灯光坠楼》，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第二首《云》，我望着轻飘飘的白云，发呆。白云啊，你为什么那么傲慢？始终在高高的蓝天任意遨游，为什么不看下来，再卧到高高的蓝天，让我在你的背上做一百个仰卧起坐。谢谢大家。